No， 是那个。哎，三个。有毛哥，干啥了？不晚，我过来看看你。你终于想起来了，给你见着你嘞。哎，来都来吧，拿东西。看了看你养鸡之类的玩意。前2天忙的那啥，你不来？你说啥了？等录啊呀？别说。麻烦了，是啥？炖点肉，包点饺子。小鸡儿，小鸡儿过去看买着。走吧，看看去。前几天忙呀，你不来？前天冷都没。给我切个膝盖。OK。在哪边洗来的呀？都一直来了。可以。里头了，给他碗头了。往这不上里头还得消毒。你让他几个7点8点呢？我这叫什么洗还对团？该放你了，这过几天。该更散了。7个 OK。呀。是毛嘛？比个完我都来飞进去。你让你领导。很棒呀。很棒吗？很棒。看见你们领着美女。懂说都能把东西。想到上那儿来瞅瞅。这不是过来了吗？前2天本来鸡毛来我过来了，挺忙啊。你要不是给这几个人设对象呀？家里有设对象啊。明个上飞机场那边瞅瞅，那鸡子要大了，你单卖了也不瞅瞅看。去呗，去瞅瞅，在里边瞅瞅。那就正热这个。今天我直接要那个厂跑跑，这个厂看看，天天来没闲着的时候。我也忙，我天天带着美女的，我也不来的。待会儿几个木马日来过来转转。你温州味来了吧？我今个都炖点肉了，你过来了。那。这里边可以，这里边他是头一天来的吧？一天来了，一个来2万。这第一车也还热啊，鸡子在还弄热里边。太热了，主要是。真热，可以热。1个2块。这个下了点雨嘛。这鸡子起个nice。nice。有 OK。这样的鸡子。可以。跟你兄弟鸡子啥这来了要多大你都不做。你能管的，你这管的不好了，咱俩负责不一样。我领着美女，我弄其他行业嘞。我也想领着美女了。咱俩换吧。弄我们养鸡子，你们要带美女吧？嫂子愿意。那就是干净，可以。也行，我要等2天忙，我还要请你。等2天再来，我请你吃，咱去吃火锅去。到那个老表那开个福临门那开长那个，带着美女们一块去。福临门。这里边可以，这里边2块，那边热，那边热哈。差不多。你讲我的，咱这边那边热。这边弄那有点风了，往那边刮嘞。可以的，鸡毛。这鸡毛运动这鸡毛。OK， 1万的哈，1万的人民的哈，可以几个 OK？ Yes。OK， 白叶子。Yes，OK。那就是2美女给他养鸡子了。那不懂啊，这养鸡子嫂子名字不拿一个钱啊，我上哪上也不会。那你本儿给这黑姐你上哪？黑了我给那边住嘛。黑了过来吃个饭，住个饭。你在后边看看2美女养鸡子不养鸡子？整天来回跑我自己。我这段时间没事，我往这多跑跑。这段时间也忙，弄视频的拍剧本的，现在忙的呀。你要不能到时候你在那边了，我到时候提前我上。那都所谓了。你叫弄到这儿啊？你弄到这儿了。也可以。Hello， 哪个是台幕？I want to move here, OK？ 北京市。Yes。I want to space move there。你们的脚步他看不？No here, no OK。他们的铁月他家都跟那边的。Too much fun。他们家都跟那边的，这片。走，回我这热了这。No problem， 这是刀哥no biting。No， 是那个。哎，三个。我这唱着2个不怕。你都别帮我你都给他看家了，我这几个都毛才不中呢。你也害怕了呢？懂事有枪。那要不我给你放这2美女吧，陪你。问。老哥给你放这2美女吧。你怎么给他养鸡都了 ？OK， 约的。你这还准备吃啥好吃的，哥？包饺呗。呀。
没给前女子辅助。OK。蛋不累。Dumpling。饺子。我给帮忙了，我不能光看那个。是你说的。加点黑莓，有很多。加黑莓你包吧。有那生的。有，我一看见几酒。我想自己去。衣服没 OK， 肯定有什么一定蛋不累。OK。你往里多。是有点没远都有看见那是蛋的。OK， 有狗点不累，OK， 米不。You help him？ 假设米那买不了，可能 OK， 给有什么一定蛋不累。OK。干嘛？我真会，你相信我。我不是不相信你，而是这样，高兴。那个什么？老哥，刚才你比我弄的好。看你这都不像弄的。反正你天天说我啥都不干，光管你挣钱不管你。你就没说你见点干的弄的。那我这种美女的主要是，你主要现在是有点少，我的天天不来看你。不是你弄几天不来，我好不容易我直接改善一回生活吧，你混混着味儿来的呀。这样想你们不来看看你。就是尝尝地。你想我叫他们吃也是地，他们也是第一回吃的。那些天你怎么给他们没叫他们吃过饺子吗？啥？我给他下的面条。光叫他吃下面呢。下的面，鸡蛋面，他不下很重。白银子看不？饺子可以吃了，给他弄一点吧，给他叫肠子，有个吃不完多了。他能吃多少？看不行，那 OK， 饺子。OK， 一拿我皮包。Yes, OK。再给他弄一份。有人能吃那呀 ？OK。Yes。不是我的口底弄好的。所以说 nice。Yes, nice。对不对？一碗的，哪里碗弄完的？再给你们加点。OK， 你们吃吧。吃完了再给你们加点。OK。他们够吃了。OK。No 问题，犀利。No 问题。辣椒、大蒜、维尼哥。OK， 一天 OK，nice， 不能弄过来北京人。Nice，OK，good。